欢迎回到周末炼金术，我是金木聪。我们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咳嗽感冒。好，我们推荐这本书是《咳嗽警报》，是柿子文化在几年前出的一本书。那我们今天请来的是作者，也就是罗世宽医师。罗医师你好。金大哥你好，我是罗世宽医师，大家好。罗医师，我们今天请您来，特别是谈一个好，大家其实都是生活中好像年年都相随而来，就是在这个冬春之际啊，这个料峭春寒呢，是很多家人都容易感冒的时候。我们今天请您来，就是跟我们大家仔细谈一谈呢，这个在我们生活中常发生的，就是大家染到了感冒啦、咳嗽啦，我们要怎么样预防跟治疗咳嗽？好，虽然是一个很大家耳熟能详的一个题目，但是真的是有太多的事情我们必须要注意，所以特别请罗医师来跟我们好好谈一谈感冒这件事。好的，那首先问问罗医师，这个感冒跟流感有什么区别？有没有区别？那什么又是二次细菌的感染的感冒？感冒跟流感，流感就是最严重的感冒，就是感冒就是所谓的伤风感冒，就是打喷嚏、鼻塞、流鼻水。譬如说你吹到风、淋到雨，或是突然间就是旁边有人感冒了，你被传染到了，那个叫做小感冒。那感冒当然很多种啊，也是有100-200种病毒都可以造成感冒症状，但最严重就叫做流行性感冒，就 A 型、B 型、C 型啊，那尤其是 A 型最严重。那 A 型呢，当然是你可能会有那种好像心脏不会跳的感觉，没有办法呼吸的感觉，因为你会痛苦到很不舒服，甚至会发高烧，感觉自己快要不能喘气了，那个可能就是会烧到你神志不清了，那叫做流行性感冒。所以也就是因为流行性感冒非常严重，所以会有疫苗的这个发现。那我们刚才谈到什么叫二次细菌感染的感冒，就是你一个感冒快好的时候，因为感冒就是病毒嘛，病毒就是譬如说打喷嚏、鼻塞、流鼻水，一般就是造成病毒，就造成我们黏膜肿胀。可是事实上，二次细菌感染什么意思？因为我们的口腔、鼻腔黏膜本来就有450种到600种可能存在的细菌，可能常常存在的可能就有几十种。那你不小心，你一生病了，免疫力一降低了，里面可能就有链球菌感染，可能就有葡萄球菌感染，那可能就有克雷伯氏肺炎杆菌，可能也有梅浆菌，也有霉菌，它都有可能造成你的二次细菌感染。所以我们今天谈就用很浅显的文字来谈嘛，老百姓也会问啊，就有人就问过说，那细菌跟病毒有什么不同呢？细菌是会造成就是外毒素会很痛苦，会肌肉酸痛，所以通常感冒如果啦，我说白话就是，如果你是打喷嚏、鼻塞、头昏昏的，全身肌肉这样的累的提不起劲，那个是病毒感染。但是如果你一旦突然间全身肌肉酸痛，甚至突然间会发很高的烧，然后咳出浓痰，擤出黄浓鼻涕，喉咙会刺痛，会非常痛那你应该就是二次细菌感染，因为它造成外毒素效应，整个组织肿胀，甚至会一些化脓现象这样的。所以一到冬天的时候，其实大家说年纪大的或年纪轻的小孩都应该打流感疫苗。好，那该不该打流感疫苗呢？我看您书中也有谈到，你要不要谈？我是有条件的，就是你要打流感疫苗，我是比较建议就是所谓的老弱妇孺了就是你要弱，你要老。你所谓的是免疫能力的弱，对，免疫能力的弱，可还有就是6岁以下，6岁以下我是个人是非常赞成。6岁以下，对，我是个人非常赞成，因为他们免疫系统还没有完整，那我们来打可以帮助他们度过这6岁以下的那个幼小的那个生命。那也就是说，我们看我们以前我们很小时候，像我们60几年前没有打流感疫苗，70几年前没有人打流感疫苗嘛？你看那时候是不是一感冒，常常小孩子就很严重，就失去生命了。对，所以也就是说，像我的叔叔啊，爷爷辈，常常都是像我，他们都要生很多个，可是可能会存活下来，可能1半2/3，就是所以流感疫苗它是有需要注射的。还有老人家有一些比较严重的问题的时候，你一得到流感，老人家一得流感，你会立刻并发2次的肺炎，或者重大器官衰竭。所以流感常常就是夺走我们老年生命的一个最后一根稻草，你把它推倒了，你就倒了。所以老小我是比较建议是要打流感疫苗，但是我个人是不建议年轻力壮的年轻人去打。
你就平常好好的生活，不要吃太热的东西，正常的饮食应该都，而且现在有这么好的医疗，我们的政府这么的大方。帮大家提供，只要你得了流感，我们是提供免费的那个抗流感的那个药物给你们。事实上，99.99%都只要你适当的治疗都是 OK 的，不一定要打疫苗。可以打疫苗，但是不一定要打。OK， 好，那我看到您谈到了，就是说这个除了吃感冒药以外哈，其实自己有其他的一种疗法去治疗一些感冒的症状，因为感冒基本上西方医学也很多谈到哈，当然中医有中医的说法，西医有西医的说法，但基本上其实就是你就是要休养，就是要调养，最重要嘛。是啊，生病就是休息啊。那所以您看，如果感冒药除了吃感冒以外，感冒药是什么成分？通常医院开的，还有什么功效？是不是一定要吃感冒药？那自然的疗法是怎么疗法？因为感冒这个西药上大概就是对抗症状治疗。比如说你痛，你就止痛药，发烧也是就是止痛退烧，给它退烧。如果你鼻塞就抗组织胺，然后你流鼻水就给你一些所谓的甲基麻黄素，让你收缩，让你比方说黏膜收缩，它就不会再流了。如果说你是咳嗽，就给你镇咳加化痰。大概就是这么一个。如果有2次细菌感染，我们就会考虑用到适当的抗生素这样的。对，谈到咳嗽，我看您这本书当然是咳嗽也是主题了哈。是，那您特别强调就是说，其实我们常讲说要正咳哈，是咳不应该正，应该是让它咳，很有趣的观念，您要不要跟大家谈一谈？从这个观念，其实我是建立在我们古老的我们的以前的中国的历史，那个大禹治水，我们一定要疏浚疏导，你去防堵。那西药刚才讲的就是好像都在防堵，都是没有去疏导才是重要的。所以我就觉得说你咳就尽量让他咳。对，我就发现到，当我出来开业以后，我已经开业31年了。是，我出来开业以后，我的头1年我全部就是照着医院那个方法去做。可是我看到我的很多病人越咳越严重，我自己就觉得很不对，有什么需要改进的。可是当我把镇咳药拿掉了，当我把抗组织胺把它拿掉了，我就给病人化痰，给他支气管扩张，而且用很低的剂量。我的病人怎么通通都逐渐恢复了，而且不用去住院，不用干嘛，他们就好了。那病人也久久才需要回诊，就启动了我一些很大的一些思绪的这个波涛汹涌这样的。这个可以做得更好，我们不用给他吃这么多的药这样的。所以您谈到就是说这个镇咳其实用自然的疗法，就是说你多喝水，多吃维他命 C 或者是加强您的肠胃道的这个对，这是健康对基本的。对，那还有什么一些自然的疗法可以把喉咙痛啊，这个咳嗽啊，对，能够把它让它这个症状减轻，除了吃药以外，因为休息喝水减少食量，就是减少你吃的量，然后多喝点温水，然后呢然后保持体温，就是让自己温暖，所以一定要喝温水，吃温暖的东西，吃有点我都喜欢吃有炖过熬过的。那自己保养，我觉得既然是上呼吸道嘛，那咳嗽就变成有一点下呼吸道了。那下呼吸道我们刚才讲是让咳祛痰，这个就够了。但是那个我们的上呼吸道要怎么处理？那第一个我就要求你的鼻子要干净，你的口腔要干净，这第一重要。我会建议大家用凡士林，常常涂抹鼻孔内侧，就是让它等于是像保湿一样，不要那么敏感。对，这样嘴唇要擦唇膏。也就是让它干干，不要让它有破，因为有破就是你的金钟罩有破了，那你的保护膜就失去了，那我们要把它留着。那这个药，这个凡士林，我们可以加一点点茶树精油，加一点点尤加利油，或者加一点点您的什么薄荷油、柠檬油、快木油都可以，让它有芳香性。任何芳香性的精油，只要是纯的、真正的，都可以抗菌、抗病毒。那我就比较喜欢说这个可以把它加在那个凡士林里面，然后涂抹在鼻头内侧有长鼻毛的沫，它是有效的。然后再加上口腔卫生要做好，一定要刷牙。我就讲这刷牙太重要了，一天刷5次，一天刷5次。对，尤其在生病的时候，一定要记得不可偷懒。
早上起床刷牙，睡前刷牙，对不起，早午晚餐饭后要刷牙。现在我在我们家也是这个强力推行您的原则，对，早餐千万不要这个吃完早餐再刷牙是绝对禁止。起床照您讲就是已经一夜的病菌在口里。对对对，还有就是要求要漱油，用油漱口。那我是比较要求是在睡前漱油。睡前漱油就你让整个嘴巴非常的干净啊。油漱口，油漱口就是其实用任何天然的有机油都可以，就是不要用化学制成的油。天然的油都是有效的，因为我们主要是要利用油给它用我们的口腔的那些消化酶把它乳化掉以后，把它变成小分子的油。小分子的油会把口腔的细菌全部撵走，所以你把它用油漱口，漱到有10到15分钟以上，你再退掉。再去用刷牙，其实你会达到非常好的清洁效果。你整个嘴巴干净的，想想看，你的扁桃腺在后面，它就不会肿了，它没什么工作合作。所以您说1天5次，就是这个起床后、睡觉前，外加3餐后，是加起来正好5次。好，漱口。我现在有在这个也许1天4次了，也是在努力达到5次的标准。像我自己有时候也是只有4次，因为有时候会做不到，没空忙。对，还有就是加上我要求洗鼻子，就洗鼻子，因为用洗鼻器其实不方便，我都要求用小的杯子装2 cc 可以喝的温水。杯子只有装2 cc 的温水，然后顶住鼻孔，把2 cc 的水顶住鼻孔了。就杯子已经往上顶了，然后1秒钟把它吸进去，让这个2 cc 的水直接到鼻咽腔。对，因为鼻咽腔就是我们人第一个驻扎军队的白血球，就是所谓的淋巴系统，就第一个驻扎军队的地方。那个地方是我们第一个会发炎的地方，所有的感冒都在那里先发炎。你把那个上面的那些病毒细菌或是有一些分泌物，把它用清水冲2 cc 嘛。不需要用到生理食盐水了，用2 cc， 那冲下去以后好像呛到水一样，就会把那个病毒细菌冲掉了。冲掉你会怎样？你会醒出来。那病毒量一降低，细菌量一降低，你的病也好了。是，您还有一个观念的哈，那我们等一下休息一下回来谈，就是其实不要生病感冒的时候不要吃那些太补的，是的，高热量是这个跟一般很多人传统观念是错误，就照您的说法是错误的，就觉得病人要多吃一点有营养的东西。我们休息一下回来，请您来跟大家谈一谈这个中间的这个差别。好。I like 103, I like radio。 欢迎回到周末炼金术。我们今天请的是罗世宽医师来跟我们谈谈这个在这个春冬之际大家很容易得到的一个这个感冒那感冒当然就带来了咳嗽，要怎么来治疗感冒跟咳嗽？其实刚刚罗医师您这个有提到了您有30几年的这个耳鼻喉科的经验，感冒对你来讲是您最专长的领域之一了。是的。当然您现在这个比较也在推行这个整合医疗了是。那刚刚您提到的观念就是感冒的时候要吃营养，但不要吃太补太高热量的这种食物是。在您讲之前我跟您讲，我是正好在看那本书的时候，前几天我有一些感冒的症状是。我以往这时候就习惯就是吃一些高热量的我那天就特别吃了清淡，然后再吞大量的维他命 C 不知道还要多实验几次，这样一定还会再感冒是，但是我觉得当天很有效其实我睡一觉起来以后，那个症状全部都感冒的症状就退了其实因为我特别那天吃的特别少，我让自己多喝水温水，然后多吞大量的维他命 C，然后不像以往就去吃很多，希望这个自己增强体力是错的。好，您谈谈为什么会这样？因为高热量其实是增加肠胃负担嘛，所以我们要吃的是好消化、营养的又温暖的食物。所以为什么我每次都告诉人家，你如果真的生病的时候，你要吃的是其实是吃的是大量的蔬菜。那我像煮蔬菜浓汤，那就是很好，因为它是低热量但是高营养素高抗氧化质的东西，那你可以多吃。那比如说我很喜欢叫人家喝味噌豆腐葱花香菜汤生病的时候你说不想吃鱼不想吃肉，你也不要放，你就是
味噌豆腐、葱花、香菜，加滴一点油下去，这样吃起来就很舒服了。如果鲜鱼汤 Omega-3 是降发炎的，那是 OK 的那我就一直是建议这样做，就是你要去降发炎，要去吃很多的蔬菜、纤维质，很多的抗炎，很多的那些植化素，它帮我们降发炎，帮我们抗发炎。如果再加上有维他命 C， 那太好了。对，所以您这书里面还提到一个叫做高剂量维他命 C 的治疗疗养的感冒的方法。这跟我们平常觉得好像吞了一颗1000 mg 的就已经很强，但是您提倡是其实是一天里面不断的吞。对，是不断的吞，但是是一次吞1颗了那因为目前根据那些药学博士呢，他们的生理学的实验，结果发现到维他命 C 在人体的半衰期只有3.4个小时。对它的效力。对，除非你吃的是缓释定也就是6个小时，那大概就6个小时，也就是归零了。而且维他命 C 我们人不能制作嘛，我们必须要从外摄取。所以那你如果你吃的是缓释定，那你起码6个小时吃一定，那你就一天要4定。那比如说一天1颗1000，你就吃4定4000，其实我们吸收度永远都差不多，就是不管你是1000还是就那个药学博士他在演讲都讲过的，不管你是吃1颗200的、1颗400、1颗500或1颗1000的维他命 C， 大家都是得到的剂量都是这些嘛。但是呢，如果你吃到再足量，血中浓度也只有150到190之间的样子，所以怎么吃就是要让我们血里面不要降到很低，所以我们要一直吃。那我像一般如果说是像那种口含定的话，我可能会建议3个小时含一定，3个小时含一定。如果用吞的，就建议你6个小时吞一定，大概是这样的意思。OK， 对，我看您自己拿自己做实验嘛，是。那我的剂量可能会再大一点，我可能会1个小时，我看你吃到好，我可能会1个小时吃一点，不会口服的话会吃到5000啊。但是因为我建议就是不要用太，因为我在接受那个药学博士观念，不要用到1000的，我们吃500或400的，用500、400。但我1个小时吃一定，我就一直吃到我舒服。真的吃了大概8、9定之后，你大概就舒服了。好，那我们顺便再来谈一谈，就是说，因为大家都知道从小到大，这个我们感冒去诊所嘛，常常爸妈就说这家诊所好，一去看了这感冒很有效，立刻就镇住了，是。可在大了以后，大家慢慢了解，就是有些诊所，我们病人也知道就是说他会用比较强的抗生素因为有时候病人会要求医生开抗生素，开很强的剂量。然后这个还有一个就是病人，我自己都有这个问题，就是感冒药拿回来吃到症状没有了就停住开了1个礼拜份吃了3天就停像这这2个问题，一个就是用强度的抗生剂来压咳嗽所以不只是抗生剂像您书里提到，它有时候还用一些少量类固醇混在一起那像这样的一个诊疗还有我刚刚讲的这个病人不把药吃完，这个对自己感冒的恢复跟疗养有什么不好的影响？这个东西就是让我也是刺激我写书的最主要的动力，因为您说的3个重点全部讲出来了。第一就是感冒到底要不要用抗生素？其实感冒如果没有2次感染现象，而且已经没有到非常痛苦的下，我都是建议是抗生素先不要吃。就是没2次感染，就刚才有细菌的感染，就你已经很明显的细菌，而且是很痛苦的，因为到全身肌肉酸痛，甚至痛到不能吞口水了，或者是发烧了，那时候一定要用我们不一定，也是不一定要，因为我们古时候也没有人用抗生素可是好好调理的中医，他帮你调理身体也是可以调好，五行调好也是可以的那还有第二就是抗生素到底一用就要用强的，还是要用第一线的？那我个人建议就是，如果要用，还是选择用第一线的，没有效再换第二线的。当然，现在有很多说法说，我们直接用第二线或第三线的，让它有效以后再改成第二线、第一线。可是我的临床经验告诉我，你用了第二线，你就用不回第一线；用了第三线，用不回第二线，就没效了。因为您这个说法其实跟我们在国外的时候碰到外国医生讲的是非常接近的所以他们是非常反对用抗生素的。抗生素不是不能用，他就是叫你休息而已。可是抗生素是可以救命的，确实可以救命。危急的时候，对你已经发高烧39度40度，你已经咳嗽得浓痰了，你都已经喘起来了，整个气管都肿了，你还这个时候还不吃，你还不是变肺炎吗？对，还有就是药不吃完怎么办？你疗程没做完，细菌没杀死，
你就停药了。如果你的抵抗力是好，没事。但是如果一次就开太强，或者一次就是这个加上了类固醇，对身体绝对是有害的。当然，那你这样下去，你的症状完全被不见了。那你会不见，你以为你好了，你年轻力壮没事啊。等到有一天您50、60、70，您就知道了，你就是肺炎的荣誉候选人。是。好，我们休息一下，待会回来继续跟罗医师谈我们现在在这个冬春之际啊，最容易发生的一个小感冒，但是个大问题。是。欢迎回到周末炼金术。我们今天请到的是罗仕宽医师来谈他写的一本书，也就叫《咳嗽警报》，其实也就是在谈感冒跟咳嗽了哈。是的。那感冒虽然是小病，但是常常是我们生活中最困扰的一个病嘛哈。是的。刚谈到了，尤其是小孩子，如果这个感冒的时候，如果不好好治疗，可能都会有一些后遗症哈。是长期感冒的话，对像我自己个人，这个我有大了以后去做一些训练的时候，医生说你小时候感冒也许发炎的哈，没有好好调养，所以肺壁的弹性就比较差了，对，变厚了，变硬了，对，所以这些感冒不要等闲视之了哈。那刚谈到的是小孩子常常会发烧，但是这个以往啊，我自己个人经验，我小时候发烧，我母亲很紧张，就拿酒精来涂我身体哈，或半就是用冰毛巾来敷哈。对，可看您书里面讲，这都不见得是正确的方式，你要不要跟大家说一下？我觉得这非常错误的方法。其实这个东西，我小时候我妈妈会拿冷毛巾跟我敷额头，但是不会帮我擦身体。但是大家都是这样，以前都这样教啊。对啊。可是尤其是我在实习的时候，在顾急诊的时候，看到发烧病人，我看到护士这 SOP 就是直接把病人用酒精擦，立刻退烧，对不对？可是你知道下一步病人会怎样？因为体温降得太低，立刻抽筋。在面人就要抽筋了，抽筋以后呢，又要打止抽筋的药，又要打等于是镇静剂，那个不得了，甚至还会失去，还昏迷过，我自己都亲眼看过。所以连护士都会犯那个错的。没有，以前是 SOP， 这是 SOP 的 SOP 机制啊，就是一定要错误的。对，可是后来其实是错误的，其实要用温毛巾擦就好了。温毛巾擦，让它水上有点水，让它有点蒸发，让它体温慢慢的降。那我还勉强可以接受。然后其实要给它补充水分，这可能是比较正确的方法。那我个人就是觉得非常反对用这一招。是，我就想到您讲的，就想到我小时候母亲在我感冒的时候做的哈。对，尤其小时候如果有抽筋过，你的智商会降低的。是要小心后遗症。对，因为你看脑部缺氧，你很容易就是降低的。所以这个小孩发烧的时候，这个退烧药也是医生常开的。不过现在医生都会提醒你哈，要发烧到几度以后哈，这个不要随便一点烧就吃退烧药。你也不赞成太轻易的对退烧药。我都要求要38度3以上，有需要觉得小孩子已经呆呆的了，你才给他喝一次退烧药水。因为现在都是分开的，现在医疗也比以前我们进步很多，那我们可以分开来装，但我们也不需要，就很方便。退烧的如果真的退烧的就不要再吃，因为退烧退到低于36度半，退得太低，其实我们免疫力会降低。白血球在36度半到36度9的时候是很正常的。发烧是让白血球活跃的一个免疫机制。我们把烧退下来，白血球反而不能去抓病毒、抓细菌，反而对你是不好的。是，所以呢，有没有什么自然的退烧这些措施呢？自然退烧，我一般都是建议就是少吃，让你的胃排空，然后喝热水。所以小孩子生病，其实不要给他喝太多牛奶啊。那个是绝对禁止的，高热量、高营养东西。那要喝奶，一定要退烧以后，小孩子会讨吃了。饿了他表示他有益权。妈妈，我饿了才吃。如果没有的话，我是建议给他喝有点就是像生理电解水，或者是就是一些菜汤。汤里面就会有一点点盐，有一点营养素，给他喝一点那种温暖的水，或者喝温暖的水就好了。
所以您说的电解水就其实可以买运动饮料冲淡一点给他喝。对，可是运动饮料我又很反对了，因为之前就发现到那个塑化剂的事情，现在应该是没有了。起因剂，那我自从之后我就再也不喝，因为听说看起来那个东西就是，你想想看，各种运动饮料你喝的剩下5cc 就好，你把它盖子盖起来，3个月后打开，它一样这么香。你一样很想把那5cc 喝下去，那我是建议你不要喝。不过这个塑化剂在台湾这个真是一个很让人这个错愕的一个案件，因为你想想看，以前在电视上看到运动饮料的广告都是非常 macho 男性化，是，然后大口运动完，对，全身这个大汗淋漓，很英勇的喝下塑化剂。就塑化剂喝以后你会变比较娘的，因为它塑化剂对，没错，会让你的男性荷尔蒙对，因为它是雌激素的问题，雌激素的问题，所以你不觉得蛮讽刺的吗？所以我们都喝了那么多年，还有那个是保特瓶装的嘛，保特瓶就会释出塑化剂，会释出一些地或者就是重金属，那就是一个金在一个地底的地，也会有很多问题这样的。对对，不过现在应该是运动饮料，我觉得他们被查出来有过以后，应该是设法会改进，不晓得应该再验一验。但是我觉得是塑化剂是不会改变，因为它就是用保特瓶，它就用塑胶瓶嘛，这塑化剂不会改变的。另外，这个就是感冒的时候，您刚刚提到，就是说，其实就像刚刚讲的，不要吃高热量的哈。那还有个4大禁忌啊。是，你要不要谈谈感冒的时候吃的东西4大禁忌？就是寒的、冷的、凉的、甜的，还有燥热的，这4大禁忌。你想想看，感冒就是风寒，像感冒的刮丢，那你冷了，你还在去吃冷的、凉的，那甜的只会让你肚子胀起来嘛？因为你看你生病的时候，肠胃就已经。免疫系统很累啊，那肠道是70%的免疫细胞的地方，你又吃甜的是干嘛？容易让人胀气嘛，很简单的事情，大部分人就是吃了甜食会胀气的。那你胀气之后，你消化的功能不好，你的免疫力就会降低，所以绝对禁止寒的、凉的、甜的啊，燥热的你就已经感冒了。感冒人家讲说风寒会有火，会虚热。其实感冒的发烧是虚热，它并不是实热。那你又去吃燥热，那你会任何热你吃下去，吃燥热都不对。燥热就是甜的、煎的、干的、炸的、烤的，跟什么各式各样的牛排、猪排、鸡排、羊排，那都糟糕了。这样是。所以您刚才提到这个身体保持温暖非常重要嘛，就是36.5度以上是适合的人体的温度。对，因为现在年轻朋友爸妈都很头痛，就爱穿的很少哈，是，他就觉得没有我不冷的哈，但他感冒了有一点症状了，要他穿他也嫌那个父母啰嗦唠叨哈。其实但是那时候身体很需要保暖的，你在出去的症状。对，所以这个应该要跟孩子们解释，就是说这个36.5度以上的这个体温是一定要想办法维持的。要维持，可是很多人没有维持住。尤其你在休息的时候，你去量体温，如果你休息的时候量体温才会准哦。你是量说，什么36度3啊？不好意思，你体温过低了哦。你要36度半到36度9才是 OK 的。好，我们休息一下，待会回来继续跟罗医师谈感冒这个小病大问题。I like 103, I like radio。 欢迎回到周末炼金术。我们今天谈的是这个感冒跟咳嗽，这个请了罗世宽医师跟我们一起谈。还有，我知道罗医师，您的外祖父是中医嘛，所以您这个中医方面都有这一些耳濡目染涉猎好，所以在食品饮食上，这您有很多是从中医的观念在谈怎么样的应该在感冒期间的疗养跟避免哪些食物。对，那我们谈到感冒，另外一个最复发的就是咳嗽。是，您这本书里面花了很多的篇幅在谈这个咳嗽，对，一半的篇幅呢。那咳嗽里面的元凶，照您说的这个罗医师讲，它的元凶就是梅将军嘛，这最主要大部分对，那就是久咳不愈，很多也许都是这个梅将军在作祟，大概几乎都是。先谈谈什么是梅将军，然后为什么会这样影响咳嗽？好，因为梅将军其实是人世间最小的细菌，比它再小一点就是称为病毒了。那梅将军是比较还可以算独立生存，但是因为我们其实是看不到，我们的一般的显微镜放大到100万倍，一般还是看不到的。可是它可以让我们看到，为什么？因为它被感染的时候，它会
住在我们的红血球里面，那就被我们偷看到了。他住的那边就你看红血球会产生一些变化，所以我们看到红血球上面，怎么会有一点一点的东西？就看到很多的房子在里面住了就梅将军。那梅将军他就是因为他不要人的命，他只是让你咳嗽，让你体力下降，让你比较疲倦，然后呢可能会让你有一点点像过敏的症状，所以其实很多过敏的人，其实他是慢性的梅将军感染，他只是没有感冒，没有咳嗽，可是他常常会打喷嚏啦，或干嘛干嘛的，或者甚至皮肤痒啊，或者是他就变成被诊断为过敏，其实是我个人认为有点可惜这样子。你觉得其实是梅将军在作祟？是的，因为我很多证据是我可以看到，大部分的证据是这样的，这样。所以这个梅将军可以用现高倍数的显微镜哈，其实让病人看的话，病人都对我都让病人自己看到他的幸福了。那咳嗽的，您在书里提到有5大原因呢，您要不要谈谈这个咳嗽5大原因有哪5大原因？咳嗽的5大原因就是被传染嘛，很简单，就是被传染了。还有就是您刚刚讲的，就体内的梅将军是不是就是都是太高量？可是咳嗽梅将军多的时候不一定会咳嗽哦。所以当你被梅将军感染的时候，你是莫名其妙的体力降低，你会觉得喉咙有痰，不舒服。那你可能会觉得，怎么今天这里怪怪的，会卡个痰这样子，但是不是咳嗽。当你被感冒病毒感染到以后，你才会开始咳嗽。所以就是说，当我看到梅将军很多的时候，我会告诉病人，你最近要小心哦，千万不要感冒。你一感冒，你会变成严重的咳嗽。那我都是建议没有症状是不建议去亲梅将军，因为梅将军就是梅浆嘛，就是梅就是湿，浆就是发霉的霉，梅就是阴，浆就是湿。梅浆就是你体力很弱，你今天体内人家讲中医讲湿气太重，你很虚弱了，你才会被梅将军感染到。我们要解决这个梅浆这个阴湿的问题，你的梅将军自然会被清除掉。那你给病人开这个去梅将军的药，最主要是什么样的成分的药？其实还是，如果真的要吃药，还是用抗生素，要2个礼拜。对，像红霉素或四环素都是我们常用的东西，但是大概2个礼拜，千万不是3天，因为我发现到我的显微镜就可以看到，吃抗生素要2个礼拜的疗程。才会在血里面才会从很多梅将军到看不到梅将军，大概2个礼拜，而且还要让病人吃温暖、喝温暖，吃的好，吃的营养，才能够帮助他免疫系统恢复，才要加速这梅将军的清除，这样的。对，所以我看您提到了说，其实梅将军可以把它看成这个整体健康的指标了哈，就是在身体里。其实我是这样看的，对，没有错。就是如果说你梅将军多人在，就代表你的免疫力降低，你的整个体力不够了，你需要做更多的运动，你需要吃更营养的东西，这样子。我们今天因为时间的因素没有办法谈很多，但是我想最后就是希望您跟我们谈一谈如何预防感冒，就是说感冒没来之前。好，那当然您刚刚强调了口腔卫生的重要，就一天刷5次牙，然后这个起床后睡觉前外加3餐后嘛。好，其实用冲牙也很好。我觉得冲牙机非常好，非常好。因为你刷完以后再用冲牙机，你就可以发现，哇，你原来里面牙齿缝中间还有这么多的残渣。其实预防感冒最简单就是戴口罩。就戴口罩，不要吸到别人对你静静的讲话吹来的热气，热的空气会带那个病毒细菌都是活着，所以就是戴口罩，避免去公共场合，勤洗手，对，勤洗手，然后不要淋雨，空气屋子里面要流通，然后空气清净机要打开，如果下雨的时候，甚至除湿机要打开，然后要适当的运动嘛。当然运动是很重要，可是你一感冒了就千万不要太多的运动。知道我以前年轻就犯这个毛病，我一感冒鼻子不通然后还有痰，我就去跑山，然后年轻的时候就后来就因为把那个细菌就带到对会更深，会更深嘛，更深，因为后来必须吃这个抗生素到第一线，因为你已经感冒了，你太累之后，你会氧化自由基会增加，你反而会过累，乳酸会沉积嘛，你反而会更2次感染。所以以前老一辈教的观念说，感冒了出去运动，然后跑步热一身汗就好，这个要小心。我本身如果您稍微跑一下有点流汗的，赶快回来泡个热水澡，那是可以的。不要像我们这种去跑山是，对。还最后就是饮食要注意照您刚刚前面的提醒。对，好，我们今天非常谢谢罗医师
在这个春冬之际来帮我们谈一谈如何预防感冒跟在感冒之后如何治疗感冒。谢谢。好，谢谢金大哥。